你可以将这些想法标记为你，但他们不是你。你是你的想法的思考者，而不是想法本身。尼可·莱佩拉。智者悟道，我们的大脑是为了创造思想而设计的，就像热空气机自发地制作爆米花一样，有时内核不会弹出，我们突然出现的想法是大脑对我们所有内在和外在体验，包括记忆、感觉、其他想法、想象和五官的输入，复杂综合的反应，就像口号一样，不要相信你读到的一切，另外，不要相信你所想的一切。一句善意的话语，知道我不是我的想法。